一切有为法，如梦幻泡影，如露亦如电，应作如是观。一百四十四面第四行，一百四十四面第四行，看注解的第二段，无边一名四修，立四句之意，功为一指一朝之如，德为体用元章，是此经教义，理事双融，信修不二，能以一朝之如之修功，成就体用云章之信德者。此时将无量无边功德越自行者说，若言利他，则有令人成体用无边之三身，以利益众生同证菩提。这一段意思说得很圆满，世尊在这个经上就教义这一方面来说，这个经有不可思议、不可称量、无边功德，说了这个三句。无边是说明四修，在四相上的修持。那么这部经叫我们在四相上，四相就是指日常生活、工作、处事、待人接物，也就是我们生活全部的活动。行门的纲领就是五度身心，无助就是立相，立一切相。这个地方用四句就全部都包括了，四句是有相、无相，无相就是空相，亦有亦无，非有非无，所以这个四句就把一切法相全都包尽了。功是讲的功夫，我们修行的功夫，实在讲的功夫就是立相的功夫，都是立相，真的有前身次第不同。在这部经上尤其说得明显，
从小乘出国须陀洹就立四相了，这个是功夫浅的。到等觉菩萨他们修的还是立四相，这是古德教我们的，教人呢放下，放下，再放下，我又放，还要放下，就这个意思啊。功夫浅深不一样啊。那么一直到等觉菩萨呢，要不要放下？还要放下。那放下什么呢？最后一品生相无明啊，那个放下才成功。那么由此可知，《金刚经》确确实实单刀直入啊，直截了当啊！菩萨行没有别的，放下而已啊！你能放下一分，你就多看破一分；多看破一分呢，你就又多放下一分。这个看破跟放下相辅相成。它是循环的，互相帮助的。看破是智慧，放下是功夫啊。所以一超之入，超越此地，入底下讲的德。那个德就是如了，如如来果地的境界。这底下讲德就是得到，你一分功夫你就得一分，得的什么呢？体用圆照。那么由此可知，这个德呢，就是禅家所讲的见性。见性体是性体，用是性的作用，真心本性的体用圆圆满满都显露出来了，这个章啊就是很明显的表现出来了。表现在什么地方？表现在日常生活之中，像释迦牟尼佛在经初啊给我们所实现的，着衣持钵，就是体用圆照，被须菩提尊者见到。须菩提能够见到，我们要晓得须菩提入了这个境界，他要不入这个境界他怎么会见得到啊？我们为什么见不到呢？我们没入这个境界，所以入这个境界就见到了。因此这一部经的教义是理事双融，理是无助，事是身心，无助身心，身心无助，是一不是二，理跟事融成一体了，性修不二，性德跟修德，性德是理体，修德就是无住身心，无住身心都是属于修，能以一超直如之修功，
修行的功夫啊，这个一套植入的修功啊，就是无度身心，身心无度，就是这一句成就体用圆彰之心得啊。华严是华严经题上讲的大放光，无量寿经题上讲的清净平等觉，都能在日常生活当中显示无疑。那么这些话都是将无量无边的功德从自己修正这一边来说的，自受用。我们依照这个经典理论方法去修行，自己得到的受用啊。如果要是说利他，功德也是不可思议、不可称量、无边功德啊。所以若言利他，再由令人成体用无边之三身。那么怎么利人？利人有两种方法，佛在这个经上告诉我们，为人演说，演是表演啊，我们做一个榜样给人看的，那叫演啊。说是解释，这两种方法，诸位要晓得。演说是两种方法，不是一种啊。那么别人看到我们的生活行为幸福美满，他看到一定生仰慕之心，他很想学习，在学习当中他免不了有疑问、有疑惑，他来向你请教，你一定要详细给他讲解。如果他没有向你请教，你看出来知道他有疑惑，也知道他有能力接受，有这个愿意来修行，那不等他说，我们也要找他来解释啊。这个就是大经里面常说的菩萨做众生不请之友，他没有来请教，就要主动的给他讲解，成就他的无边的三身，法报应三身。那么能成就别人法报应三身，当然也成就自己的法报应三身。自己这个三身没说呢，但是前面讲了体用圆彰之性德了，这一句话里头就含着有啊三身。以利益众生同证菩提，自他不二，这是从教上来说的。底下一段呢，从缘起说，如来为法大乘者说，为法最上乘者说，这是讲的
缘起。金刚经对象是何等的人物，这一小段讲得很清楚很明白。那么由此可知，我们读诵《金刚经》，修学般若法门，自己觉得不得受。这部经诸佛赞叹，诸菩萨赞叹，历代的祖师大德，无论是哪一种，无论是修学哪一个法门，普遍的赞叹，这不是假的。为什么我们不得理？读到这一句，应该觉悟了。我们没有发大乘啊！大乘是什么呢？菩提心。我们没发菩提心，也许同学觉得我已经发了菩提心了，你自己以为发的菩提心是什么不知道，菩提心是什么都不知道，那发的是什么菩提心呢？菩提心如果具体来说，是净业三福，三福最高的那一层是菩提心。那么由此可知，菩提心是有基础的，底下没有基础，菩提心怎么能发得起来？我们细心冷静地观察，藕益大师在要解里面虽然说得很简单，真心发愿，一心求生净土，这个心就是无上菩提心。那么这样的人有没有具备底下的基础呢？具备了。凡是这样的人，你去观察他，他孝顺父母，他尊敬师长，他有慈悲心，他不伤害一切众生，这第一条福就做了。第二呢，受持三规，具足众戒，不犯威仪，他也具足了。你说他没有受过三规啊？形式的三规他没有啊。他真的回过头来，专门依佛陀的教诲啊，他真皈依了。他没有形式，他有实质，他心地清净无染，没有恶意，那个戒就具足了。他能够老实念佛，这个老实威仪就具足了。可见的前面两福人家圆圆满满，我们自己冷静反省反省，我们有没有去做？还真有问题了。我们有没有做到孝养父母？这个在前面呢讲过好几遍了，不必再重复详细说。
不仅呢养父母之身，养父母的心，养父母之志，这个孝养的意思很深很广。奉师师长，老师教导我们，我们有没有认真努力的去做？认真努力去做，那才是奉师师长啊，不是对老师很恭敬的啊，样样都把他伺候得很周到，老师不要求这些啊，老师是传道的，你真正能够接受，真正能把道发扬光大，老师欢喜啊，是不是真正具足了慈悲心啊？真正去修十善业道，这是第一福啊。基础的基础，所以说学佛从哪里学起？从这里学起啊，不从这里学起不能成就那么我们看这里面的小度，法大乘为发行菩萨道之心，这个是发大乘。依四弘誓愿，修六度万根，这个是发大乘的。那么，什么叫发最上乘呢？发最上乘的人啊，为发少龙佛种之心，这是最上乘。依四谛修六度，为彼发心续佛慧命，弘法利生，为彼发这个心啊。假如要是发少龙佛种的心，这个少龙佛种就是讲的佛祖啊，就是佛菩萨祖师大德代代相传大乘佛法，今天传到我这里了，我一定要继续把它传下去，要把它发扬光大，这叫少龙佛种。集成佛祖的家业，发这个心，那四摄六度自然在其中。你没有四摄六度，那你这个做不到。所以这个比六度是这个四摄六度更要殊胜，更是难得了。那么佛这个心啊，是为这种人说的。为什么为他们说？因为这种人呢，智大心大，佛要不为他说，一朝直如的根本大法，那佛就对不起这一类的根基。佛说法呢，应机而说啊，有这种根基的人呢，佛是一定要说，帮助他满他的愿望。那么这些也是我们应当要学习的。
如来即为如是发心者说，在信心不逆、依教奉行之人，其发心可知。这就是发大乘。发大乘一定是信心不逆，一定是真正能够依教奉行。即开佛之见可知，这种人得佛力的加持，他读经开智慧，他听经也开智慧，他在日常生活当中也开智慧。为什么呢？因为日常生活当中，他把经典的理论方法呢，通通做到了，所以在生活里面会开智慧。在待人接物里面都开智慧，处处有悟处，时时有悟处，开佛之见啊。那么以前为什么不开智慧？以前没有发大心，起心动念都自私自利，起心动念呢，都把自己的利益摆在第一位，这叫大障碍，把你自信里面般若智慧无量德能呢障碍住了。那么现在你一佛在《金刚般若》上讲的方法去修行，应无所住而行布施，那就不一样了。这个障碍放下了，所以时时处处都有悟处。我们读经。遍遍有悟处，为人演说事事有悟处，这才得法喜充满啊，得真实受用，即为少龙佛之一颗佛中一颗之啊，这样人确确实实有能力。有智慧，有因缘，学佛慧命，弘法利生，这为法兴盛，根器盛也。根器说在法兴之后啊，他不是说根器盛。法兴盛也，他不是这个说法了。这个句子如果一颠倒，意思都不一样了。如果说根器盛，法兴盛也，我们想想没指望，我们的根器不盛啊。法兴盛，根器盛，我们还有指望啊。我们只要法兴，我们的根器呀，从劣就变成盛了。这就是充分说明了境随心转，相随心转，一切法唯心所变，这句话就充分说明了啊。所以我们不怕自己业障重，不怕自己书念的少，这个学历不够不怕，
怕的是自己不发心啊！念到大学毕业了，念到博士学位了，都不发心，有什么办法呢？这个人小学也没有毕业，他真发了心了。他一发心啊，他就根起身了，他就能够啊，续佛慧命，就能够弘法利生。发心第一了，佛法的语言不在别的，就在发心。底下第三段，就何但来说明，这个何是复合，我们今天讲负起这个责任，弘法利生的责任，续佛慧命的责任，但是担当，把这个担子挑起来。若有人能受持读诵，广为人说，如来悉知是人，习见是人，皆成就不可量不可称无有边不可思议功德，如是人等，则为何等如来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。这段经文是从正面来说，有正贤，当然还有从反面说明。我们先看这段经的意思。初发心，修身之凡夫，其福甚比常接苦行之菩萨者。因其发少龙佛种之心，修少龙佛种之行故也。何但如来证明其能少龙佛种也？这一句里的意思啊，这一小段意思是无限的深广，绝不能够粗心大意这样看过，那就太可惜了。不但你辜负了世尊，你也辜负了江居士的美意。佛在这个经上所显示的，这个粗发心的人呢，这前面已经四次较量功德了，我们是不敌凡夫，烦恼一品都没断，但是你要真正发这个心，你的功德超过长劫，长劫呢是不晓得他修了多少劫，那种苦行的菩萨，你超过他。你要问，你凭什么超过他？这些长劫修行的菩萨还没有发心呢，担起如来弘法利生的担子，他没发这个心。那么诸位想想，常界修行的菩萨都不如，我们修这一点什么戒定慧算什么？那怎么能跟人家比啊？这才知道发心何但如来功德不可思议。那么换一句话说，这个佛爷自己暗示我们了，你如果想你的功恨要超过常劫修行的菩萨，有没有方法呢？有，你发这个心呢就超过了。也许有人问了，这个心我乏了，我没有智慧呀，没有能力呀，
这个法也是空的，那你不是真心法的。你要真心法了，那个智慧能力呀、啊，很快就得了。那怎么知道？大家都晓得，佛门里面有一句俗话说：“佛是门中，不是一人。”谁不是一人呢？诸佛如来，诸佛如来，你看看这里，你只要一发这个心，你看，如来悉知是人，悉见是人，十方如来都看到了。都见到了，我们自己不知道，我们这个心一发的时候，这个心里头放无量的光明啊，这个光明跟十方诸佛的光啊，光光相应啊，立刻就得佛力的加持。怕的你是不肯发心啊，你就没办法了。佛一定加持。那就跟《图门品》里面所说的，应以什么身得度啊？诸佛如来就化身来了。来指导我们，来协助我们，满足我们续佛慧命、何当如来的愿望。可见的关键是你有没有真正发心啊？不是真正发心啊，那个不行。那么怎样才叫真正发心呢？其实这个经上讲的已经很清楚很透彻了，一定要信心不逆，依教奉行，那就是真的发心。我们再把这一段的教义落实在生活里面来说，大家就更容易明了了。你有没有真正孝顺父母？那真发心的人啊，一定是真的孝顺父母了。他尽心尽力，他就做，那是真发心的。诸位要晓得，佛法的修学是从孝亲尊师这里下手的，真正。奉师师长啊，对于师长的教训，对于师长的教诲，不但是念念不忘，而且真正去做到。从这个里面，才真正看到信心不离，看到依教奉行，这才能得诸佛如来明显的加持。明加是你自己还没发现。佛保佑你，显示非常显著，就你自己已经觉得烦恼轻，智慧长了，从前头脑好像笨笨的，现在聪明了，那这个都是好现象。以前心中烦闷呢，现在心胸开阔，
以前看人看事都看不顺眼，现在看人看事都很欢喜，那个境界在转变，这个是得佛力加持，业障消失，智慧德能的增长。这说明这个人呢，确实他有能力何当如来。正明其能少龙佛中也，修学必须明了教义。这个是修学的根本，教义不明，那你从哪里修起？所以一定先了解佛教给我们那些道理，那些方法，这个很重要。云何得名？教义怎么明？多读大乘，以广其心。先要把心量脱开，从前心量自私自利，要多读大乘经。大乘经心量大，勤修观行，以消其障。障是业障，业障要怎么修呢？怎么去掉呢？要勤修，真修啊，认真努力，绝不放松。修观，修正我们的见解思想；修行，是修正我们的言语造作，我们身的造作，口的言语，这是属于行。观行简单的讲，就是包括了见解、思想、言语、行为，就包括这些。要认真努力，依照佛的教诲，把一些错误的行为修正过来，这就消业障了。常求加庇，以开启慧，求佛菩萨加持。不求佛菩萨加持，我们是没有能力做得到的。但是求佛加持不是在口头上，口头上求佛求不到的，要在行动上，我真的照做了。你不必要去天天去求啊，佛自然而然加持。如果一味在菩萨面前供养祷告祈求，这个思想见解行为都还是常常犯过失，那个没有用的。那一种求是不会有感应的。感应道教，我们以思想行动来感，佛菩萨自然就有应了，这才能得到保佑，得到加持。亦如是正上缘熏修之力了，久久自明。可见熏习，熏是比喻，像熏香一样不能够中断，习是要实行，也就是在生活工作里面认真努力去做，一定要把它做到，时间久了自然
就开智慧了。明是智慧啊，等于宇宙人生的真相，事出事法的大道理，自然有悟处啊，自然能够明达。再看底下这一段，利益众生为公，长养菩提为德了。这个功德两个字含义也是无有穷尽啊。从大体上来说，功是修行的功夫，德是你修行的成就。那么在此地说，利益众生是功。大乘法里头，佛教导一切菩萨，起心动念都要为众生，决定不能有一个念头为自己，不可以啊！有一念为自己，那以《金刚经》的标准，你就不是菩萨了。你还有一念为自己，你已经有我相、人相、众生相、寿者相，你四相具足啊！佛不承认你是菩萨啊，所以念念为众生，念念为弘扬佛法，我们要存这个心啊！这个心是菩萨心，这个心才叫发大乘者，能发这个心，能到这样去做，你的功德利益是什么呢？烦恼天天轻了，智慧天天增长了，德能天天增长了，这就是长养菩提。你得的是这个智慧德能呢，天天在增长，利益众生的事情呢，就做得更多更圆满。你做得更多更圆满呢，那你这个善根福德就越来越大了，越大为众生服务的就越多了，越广了，相辅相成。从初发心一直到如来果地，就是这么一桩事情。无边功德四字，总名世经教义，由正体起用，遍满无边法界，利益众生，同证菩提无量无边之功德也。这几句话如果不是在此地说的啊，我们听了很难接受啊。金刚经讲到这个地方，我们听了这几句话大概不至于反对了，也能够点头啊，肯定这个说法是事实啊，不是虚假的啊。无边功德这四个字是说明《金刚经》的教义，《金刚经》上所讲的理论与方法。
确确实实有令一切众生正信，禅宗里面叫见性，起用这个叫等提，提跟现是一个意思。提现是什么？我们读这个经文，也应该清清楚楚、明明白白。提是无实无虚啊。所以佛教给我们无住啊，无住是正体呀、啊，身心是其用啊，啊，而行布施是其用啊，布施代表六度万恒，啊，代表我们生活的全部。遍满无边法界，利益众生，同证菩提。我们自己依照这个方法去做，也帮助一切众生如法修行。这个功德利益不可思议啊，就是无量无边的功德。真能叫一切众生同证菩提，这个地方同证菩提就是圆成佛果啊，此地的菩提是无上菩提，令一切众生个个成究竟圆满的佛果啊，这是真的，一点都不假啊。为什么呢？我们已经知道这个原理原则，就是彻底明了、通达、认清了事实真相，是无实无虚。我们在这个事实真相里面怎样过日子？怎样生活？遵守着无住身心，身心无住，与无实无虚完全相应。那个相应呢，就叫称性起修啊，就叫全修在性啊，性修不二，就是这个意思啊。圆圆满满的，一丝毫的缺陷都没有。那么大家也都听了，这样的话在《金刚经》里面听了很多很多遍了。为什么还用不上呢？还落在虚实里面啊？还以为呀，这五欲六尘、自己的色身呢、受想行识，还以为都是真的，以为都是实在的。原因在哪里？这个经义虽然读多遍、听多遍，还是没有回进去。啊，你如果要再问，为什么还领会不进去？熏习的力量不够，你还是没有觉悟。
有一些人听到啊，明白了，觉悟了，那是业障轻的人啊。我们讲说所智障轻的人，他明白了啊。所智障重的人，他没有办法明了啊。诸国诸位要是了解这一个情形，你就晓得修学成功关键在语言啊。如果讲因，我们每一个人在因呢都去做啊。一切众生皆有佛性，佛性是成佛的真因的，我们都去做啊。因要能变成果，当中要语言。善导大师在《观无量寿佛经注解》里面讲得真好啊。他说我们往生的凡夫往生的四徒三辈九品呢，为什么会有这种现象呢？都在语言不同。这个话讲的是我们听了所有一切疑惑都断掉了啊。那么换一句话说，我们要遇到语言好上上品往生，我们有份呐 啊都在一个语言。最深的缘是什么呢？遇到真正的善知识，把这个经典给我们讲解分析的很清楚很明白，我们全搞清楚了，这个缘深啊。若非真正善知识，虽然给我们讲解介绍含糊笼统啊，我们对于教义不能够透彻明了啊，甚至半信半疑啊，甚至相信了但是里头不清楚啊，总是像隔一层的样子，这个就是语言比较差了啊，语言不熟善啊。所以第一个是要遇善知识，第二呢要有好的同参道友啊，在修持过程当中互相的警策，互相的勉励，这非常重要啊。第三个就是有亲近道场啊，没有人来障碍，没有人来打闲差，这都是属于缘的。这三个缘要具足，大概这个人一生当中决定得生。这个缘从哪里来呢？实在讲，要靠佛菩萨帮忙啊。我们果然发真诚之心，佛菩萨会照顾啊，这个也是真的，绝对不是假的啊。你真心去做，真正发心，就有佛菩萨，就有护法神在那里帮助你那么这个功德，因为无时无学，无助身心，身心无助，你这个心是清净平等的，心里面不但没有执着，也没有分别，
所以他这个心那个力量呢，是尽虚空变法界，这个利益众生太广大了。利益我没看到，所以没看到他这个能量达到了，跟虚空法界一切诸佛菩萨就像那个灯光一样，光光护照。这一支灯光不晓得这支灯光，那一支灯光也不知道那一支灯光，但是确实光光护照。一盏灯里头有一切灯的光明，一切灯里头有这一盏灯的光明，这入华严境界了。你看看，用这个《金刚经》入华严境界，太简单，太容易了。这个真正是一超之。所以我跟诸位说的是，这个《金刚经》讲的是原理原则。落实在四相上呢，就是大方广佛华严经，大乘无量寿经，无量寿经跟华严经无二无别，古人称之为中本华严，阿弥陀经小本华严，把这个无实无虚无住身心身心无住落实在四相上，就是这个华严三经。所以把这个合起来讲呢，那个意思就非常非常的圆融，真的是遍虚空净法界，利益众生同证菩提，这个功德不要说是凡夫没有法子说得出，诸佛如来也说不出，跟普贤菩萨赞这个如来的功德海一样，说不出。须知因形同，因形不同，果报自然不同。这一句要说说，因形同，比如说两个人同样持戒，戒行都非常精严，这是两个人修的相同啊。可是两个人的发心不同，一个人发心呢求自利，一个人发心求利他，那果报不一样。虽然修的行门相同，果报不一样。愚臣遍界分身，普度寒食，不可量之化身，必当发利益一切众生，以把一切众生苦之大悲心，发如是心，必证如是果。他这里举一个例子来说，这是只举这一个例子，说明因形同啊，因心不同啊，果报就不一样。如果我们要想成就遍法界分身，这个急急乎乎跟如来果地上的德能无二无别了，净虚空变法界的化身，不是如来
做不到啊。那么即使是如来都成了佛了，都圆满菩提了，智慧德能完全都一样了，有一些佛的确是尽虚空变法界分身，有一些佛呢只是一个大千世界两个大千世界，这我们在经上看到的啊，十个百个千个大千世界并不是尽虚空变法界的分身。那个尽虚空变法界他有没有能力？有能力。有能力为什么没有现这个相呢？因地当中没有发这个愿。所以果地上现的相就不一样，唯独阿弥陀佛他在因地上发的愿呢，就是要度尽虚空变法界所有一切众生之类。因此成了佛之后啊，他现出了这个果报超过诸佛是这么超过的。所以我们常讲啊，佛佛道同，为什么这个不同？因行同，因行不同。那么往生西方极乐世界这些人得阿弥陀佛本愿威神的加持，也像阿弥陀佛一样尽虚空变法界化身这又是为了什么呢？这是我们呢因行不同啊，我们跟阿弥陀佛的因心同，形式不同，我们跟一切诸佛菩萨差远了。我们那个心呢，跟阿弥陀佛的心同，罪得佛力啊圆满的加持，生到西方极乐世界就有能力变法界分身。这个里头趣味无穷啊，义理深广啊，普度还是还是是一切众生啊，特别指六道众生啊，实是就是八十当家了，没能够转世成智所以还是里头包括的是六道凡夫、二乘、全教菩萨还没有破无明正法身的都是还是说度这些人啊，不可量之化身。那么现在我们要做的是些什么？我们想有这样的成就像弥陀一样有这么样的成就，现在要发一个心，要发利益一切众生的心。心发了一定要有行如果没有行呢，你这个心不是真的，发了心呢，后面一定做不到要做利益一切众生之心哪一种利益？当前最需要的新加坡这一块净土，人民生活很富裕，物质上不需要了，需要的是精神，需要的是觉悟帮助众生
破迷开悟，那这个是无量无边的功德利益。破迷开悟的范围很广很广，方法无有穷尽呐。我们念念之中，时时刻刻要随缘随力的去做。那我们发的这个心是真心，不是妄心。目的是把一切苦是为的不觉悟苦啊，迷惑颠倒之苦啊，妄想烦恼之苦啊，生活工作当中产生错误的苦啊，我们要怎么样帮助众生开悟？当然，最好的方法是劝人学佛，以种种善巧方便劝人学佛。可是你要劝人学佛，你自己先要学佛，自己不学佛劝别人学佛，别人很难接受啊。比如我们前面所讲过的，你自己要孝顺父母，你自己要奉事师长，你要做出来给人看，然后你劝人，人家相信，人家会受感动啊！自己做不到，单单是言语上劝人呢，没有用处的，先要自己做到。我们今天劝人学佛这个工作做得很多啊，但是效果不大，原因是什么？我们自己没做到，我们自己真的要做到了，效果就不可思议啊！先从本身做起，劝人听经，我自己要听经，我自己不听，劝人家听，你为什么不听啊？没有理由的，特别是此地所讲的何丹如来续佛慧命，你要发这样的心，那你就不能不听经。你一发心将来要弘法利生，要讲经说法，法师讲经你不听经，将来你讲经也没有人听你的，因缘果报吧，果报不可思议啊！事出世间一切法都离不开因果的定律，这个要知道。我希望我讲经的时候大家都非常认真来听，真正得到法益，别人讲经我去听就要认真，这果报就是这样啊。尤其是大乘法里头常说的，不但是菩萨，诸佛如来不轻出去啊，这个是华严经的教义。华严经是一位摄一切位人，等觉菩萨不敢轻慢出去
啊，初学人来讲经，他也恭恭敬敬的来听啊，也如理如法，不设威仪。这一桩事情，我们过去在台湾，李炳老常常赞叹周邦道居士，啊，他确确实实做到了不轻忽初学。啊，周先生，他是大学教授。他曾经做过教育厅长，啊，主持一个省的教育，啊，一生从事于教育事业，晚年跟李老师学佛。我们这些同学初学讲经，啊，程度里面几乎一半小学程度。我们在台上讲经啊，周老师在下面听呢，不但恭恭敬敬的听呢，他还拿笔记本做笔记，他不是做样子给我们看的，每一堂听经啊，他都带笔记本呢。所以李炳老对他多次的赞叹。因为呀，他是我们最好的修学榜样。他的夫人感应地藏菩萨现身的，啊，地藏菩萨的化身，有这么一段缘分，可见得。那个不是简单的事情，啊，所以因与果，我们一定要重视。啊，现在这个世界，大家对于因果疏忽了，以为这是迷信，啊，他不知道这是事实。佛在大乘经上常常说到宇宙人生的真相，也就是设法界一真庄严，它的真相就是业因果报的相续相，因为这个缘故，所以佛在此地在教我们生心啊，要生善心，要生利益一切众生之心啊，不能生自私自利的心啊，生自私自利的心，要知道那叫轮回心啊，把自己舍掉了，利益一切众生呢，这是菩萨心啊！你看，一个轮回心，一个菩萨心，一念之间呢，就看你怎么个转法了。念念为一切众生呢，这是大悲心呐。发如是心呢，必证如是果。因果丝毫。发什么样的心呢，后面一定得什么样的果报。欲成佛慧庄严，相好无边，不可称之报身，必当发广修六度万恨，要集一切善法行之身心。前面这一段讲求的是
无量无边的分身，就是应化身，你应该怎么个修法？要修啊，利益一切众生的心，起心动念都要利益一切众生。那么，如果要想成就自己的报身，那怎么修法呢？修身心的报身，修大悲心的应化身，修止心的正法身。你看《菩提心》里面讲的三心啊，止心、身心、大悲心，修这三心呢，正三身啊。必须三心圆法，我们的三身才圆正啊。明了这个因果，我们自然就会认真努力地去做了。佛慧庄严，相好辩呐。经上常讲，三十二相八十种好，那是应化身的佛，应身佛。相好无边，这是讲的报身佛。你看《观无量寿经》赞叹的西方世界阿弥陀佛，佛有无量相，相有无量好啊，不是三十二相八十种好啊。相好都是无量无边的，无量无边的相好从哪里来的呢？身心来的。身心是什么心呢？要用我们通俗的话来说，好心的。好心就得好相啊，就得好报啊，好心啊。什么样的心才算是好心呢？这好心真的有标准。广修六度万恨，这好心。行门，行门是我们生活行为，生活行为无量无边的，从早到晚起心动念，言语造作从年初一到腊月三十，从我们出生到报尽，这一生就数不尽了。那要说到过去无量劫，那哪里能说得尽？无量无边的这个生活行为里头，统统遵守六度的纲领，不施舍己为人，这个意思要懂得，不施是舍己为人，念念为一切众生。这是不是持戒样样如法守规矩守法度忍辱，无论大小事情有耐心有毅力没有耐心不能成就精进是不断在改进，改过失就又进一步了，去改了就进步啊，不断的在改进。禅定是你心里面有一定的方向，有一定的目标，不会杂乱。这个一杂修一乱修啊，就不能成功了。所以是禅定，心有主宰，不为外境所动，不但不为五欲六尘所动摇，不为一切法门所动。
华严经上善财童子五十三参就是表演这个法门啊。实在讲，善财童子所做的具体内容五十三参呢，就是六波罗蜜啊。你看他每一参访一位善知识，到后面是念得礼慈，那个念得礼慈是不施波罗蜜啊，那不施放下了。我很感谢你，你教导你的法门，我不学，我再去采访别人。他自己修学的什么呢？念佛法门。谁教他的呢？根本的那个老师教他的，他没有改变初衷啊。他的根本的老师文殊师利菩萨。文殊菩萨，我们在经文里头没有看到他教他念佛法门呢。经文字面上没有啊，意思有啊。意思在哪里呢？文殊菩萨发愿求生净土，他是文殊菩萨最得意的弟子。你想想看，文殊菩萨教的什么？如果不教他念佛法门，那哪里是入室弟子？他不是入室弟子。这意思有啊，老师是求生净土吧？老师知道这个法门第一嘛，一定是传他第一法门，不能把第二法门传给他吧？这是意思暗中有。你要能从这上面去看去体会，经文上面有，暗意思有啊。可是经文上明显的呢也显示出来了。第一个参访德云比丘，德云比丘教他念佛法门，这是明显的意思啊。暗显明显都出来了，到最后普贤菩萨十大愿望导归极乐，那就整个脱出来了。原来善财是修这个法门，参访种种法门，一切法门他都知道，他没有一样不晓得。你要问他，他都知道；你要想学，他都可以教给你，但是他自己不学。念的理慈啊，那个理慈意思很深。放下了，不但誓言放下了，佛法也放下了，真正是一门深入啊。禅定波罗蜜、般若波罗蜜都在这里显示出来啊。他没有智慧，他不肯放下，唯有高度的智慧，真正的定功，他才不为一切法门所动摇。所以这个般若智慧从这个地方显示出来。那么我们要急，要是欢喜，欢喜集集一起善法行，这是圣心，这叫好心。心里面无论是对人对事对物，一丝好的恶意都没有，念念是利益一切众生啊，利益一切人一切物一切事啊，总是怀了一个利益的心，绝对没有一个不利之心。这样的因呢、因行啊，得的果报就是相好无边啊。知道这个事实真相，从现在就要发心了。发心是越早越好，心一发了就干了，要认真，要努力，要毫无保留，做利益众生的事情，不能有丝毫的保留。保留什么？是吝啬啊。财物保留吝财啊，
发要留一点就令发了，令财得贫穷果报，令法得愚痴果报。啊，我们不要贫穷，我们不要愚痴，财法都不可以吝啬。啊，尽心尽力去修布施，啊，去帮助啊一切众生。啊，那么这个是身心。初法师尚未断念，这个都讲到老实话了，落实在我们现实的基础上，我们的烦恼未断，至今不远了。要不要修呢？要修。只有向生灭门中精进勤修，不着相，不坏相，普利一切之六度。我们先这样做法。什么叫生灭门？不必去理会。生灭门所讲的就是这个念头啊，一个念头生，一个念头灭。我们现在确实是在生灭门里面吗？那没有办法断这个妄想分别执着吗？但是有路可走，要紧的呢精进勤修这四个字，特别是那个精啊，精就是精仪，纯仪、专仪才叫精。那个精的反面呢，就是杂乱。啊，杂修、乱修，那就不精了。精是进步。啊，进步。大家都在求啊，很努力的在求进步啊，但是他那个进步啊，是精纯的进步还是杂乱的进步？那个果报完全不一样。精纯的进步，给诸位说，你能够得三昧，你能够明心见性，也就是你能够开般若智慧，利益在此地啊。如果是杂境乱境，你也有进步啊。你的进步怎么将来得什么果报呢？可以成为全世界的佛学博士。你将来可以著作等身，讲得天花乱坠，但是你的烦恼不能断，你的妄想不能断，你将来还继续搞六道轮回。啊，佛门里面所果证的这些事，与你没分。这个利害得失，我们要搞清楚啊。关系太大太大了，所以这个东西啊，杂不得，乱不得。啊，我们学佛的人，念念要利益众生，不能害众生啊！害众生，哎，你多学几门好啊，那是害众生啊，那个不是利益众生。到什么时候再劝他你要多学呢？他已经得定，已经开智慧了。在我们大乘佛法里面的标准，破一品无明，正一分法身，这个时候广学多闻了。
为什么呢？四弘誓愿，烦恼无尽誓愿断，你断了，见思烦恼断了，尘沙烦恼断了，无明破一品了，你有资格广学多闻啊！所以《华严经》是佛讲的第一部经啊，是我们大乘修行的范本啊，典范。你看善财童子在文殊菩萨会这一会上的根本智啊，什么叫根本智呢？破一品无明，这一份发心，这是根本智。没有这个程度，不可以离开老师的，要受老师的照顾啊！啊，你智慧没有开源，邪正真假，利害得失，你没有能力辨别。哎，可是我现在也不错了。这个什么妖魔鬼怪，我一看就清楚了，可以辨别了。你要把《楞严经》里头五十种阴谋拿来看看，你就傻了。我们凡夫看完全是佛境界啊，99%跟佛境界一样，里头就有一点点不一样，我们就一点办法都没有。越是高级的魔不得了啊，它也是金色身的、啊、也放金色光明啊，你怎么能辨别那是魔那不是佛啊？丝毫不一样，就 不相同啊！啊，我们所晓得的哦，佛的金色光明跟佛的光明一样大，但是魔的那个金色光明啊，它那个光啊，刺眼睛，像太阳一样刺眼睛，啊，光强烈，而佛的光明是柔软，不刺眼睛。啊，你除这个之外的，你根本就不能够辨别。啊，所以一定要破一品无明，见一分法身，那个《楞严经》上五十种阴魔，你有能力辨别。一接触就明了了，这样才可以出去参学啊！所以他一出去参这个德云比丘，他就是原教初住啊！啊，每一参访一位善知识，他的菩萨的位次升高一级啊！啊，53参他就圆满成佛了。他参访哪一位善知识，那个善知识代表哪一个等级的菩萨果位，善财就达到他的果位，就达到这个等级啊！所以是一生圆满成佛，华严嘛，讲得详细啊！我们现在用功夫，就是在不着相不坏相，不着相无住，不坏相生心，无论修学哪一个法门啊，你念佛也好，参禅也好，持戒也好，学教也好，决定不能呢把这个原则忘掉了啊，就是应无所住而生其心啊，他这个原则是统一切法门的啊，无论大小乘，无论显教密教，通达了，没有一个法门能够违背这个原则啊，这是我们一定要很清楚很明白的，一定要遵守啊，能在这个地方升起信心不逆，非依照这个方法做不可，
你能够有这个坚定的信心，有这个真切的认识，你这一生呢，决定有成就。普利一切众生之六度啊，就是这个六度啊，是以身心无助、无助身心做基础啊，这才能成就。且无始来妄想，非历世练心绝不能成。无始借来的这些妄想分别执着，怎样除掉？要在四相上锻炼才真的放下了。如果不在四相上磨练，你的放下是假的，不是真的。所以大乘菩萨修行要接触群众啊，不能躲在深山上啊，修小乘啊，小乘是摆脱社会啊的清净心啊，大乘是在红尘里面修清净心啊，他要在五欲六尘里面舍五欲六尘，心地一丝毫不沾染，这叫真功夫啊，不是离开呀啊，这个是非常非常的困难啊，能够出头的都成菩萨了啊，失败的都被五欲和六尘卷下去了，都堕落了啊。所以小乘呢，虽然不及大乘，小乘有好处，避开。我没有这个力量对付你，我躲你啊！所以小乘人堕落的很少，大乘人堕落的很多啊！道理在此地，大乘人成就的人，那小乘人是望尘莫及啊，是成就的啊。可是淘汰率啊，大乘淘汰率就太大太大啊！真的，像佛在经上讲。末法时期修学其他法门，这个异异人修行难得有几个人成就啊，为什么都被淘汰掉了啊？这个不能不知道啊啊，甚至于高位的菩萨啊，什么菩萨我们在经上读过了，八地菩萨才不退转呐、才真的不动地了。那么由此可知，七地以前都保不住啊！这才知道难，真难了。七地之前保不住啊！有的时候遇到境界还会退转。八地才保住了，不同地啊。那么我们念佛往生西方极乐世界，生到西方极乐世界，我为月智菩萨，这是阿弥陀佛四十八愿加持的啊，使我们得到像我为月智菩萨一样不退转。我为月智是八地。李老师在那个注解里面注的七地以上，七地以上不就是八地吗？八地菩萨这是讲呢，一定要练思练心，但是你要真练才行啊，你不能随着境界走啊，随着境界走就坏了啊！真的在这个里面练呢，练清净心啊，无量寿经的经体，练平等心，练觉而不迷的心，练这啊。实在说，这个清净平等觉就是三宝。我们一入佛门
受三皈依。三皈依就是出真经，无量寿经上经题清净是三宝啊，平等是法宝啊，平等是真的，觉是佛宝啊，所以经题上啊，这个三宝具足啊，三学具足啊，清净是戒学，平等是定学，觉是慧学，戒定慧三学具足啊。啊，我们受三皈，到哪里去皈依？就在日常生活当中，点点滴滴，看看我们觉不觉，进不进，正不正。点点滴滴上都是觉真经，这才叫真正三皈依。不是在佛菩萨面前呢，有口无心的念念那个三皈的文呢，那个没有用处啊。那是假的形式啊，一定要认真去照做。这才叫你真的回头了，你真的依靠三宝了。这就是在一切四相当中去练，看看自己有没有做到，是不是在觉真经里面。如果不在觉真经呢，那一定是迷邪染，迷邪染轮回心还是搞六道轮回啊，觉真经呢？菩提心啊，这就是做佛做菩萨心不一样。所以在历史练心当中，才能把妄想啊、烦恼抹掉啊。此皆学佛之紧要关键。真的真正是紧要的关键。住相一心不识六度，业欲障缘彼之推心。我们看到很多学佛的同学推心了，发心出来讲经说法的法师退心了，退心的原因这里好啊说出来了，原因是什么？住相啊，就住相啊，他有执着，有执着也遇到障碍，当然就退心了。当知妄想为心，起念便住，哪有不住的道理？一定会住嘛，你妄想没断嘛，分别执着不断嘛，于四句中比住一句，是空有，一空一有，非空非有，一定落在一句里。可是这个四句诸位要晓得，落一个四个都具足了，就像前面讲的四相一样，这只要落一个相全部都落了。故于得不住不着，四句皆离，必须无念。这个事情又难了，无念我们哪里能够做得到啊？
做不到，做不到也要做，不做不行啊，不做不多久就又要入轮回了，非干不可。那怎么做呢？《金刚经》上讲的原理原则，我们不能做得很彻底、很圆满、很究竟，能做个一分两分就不错啊，不能完全不做啊。这个意思就是叫你看破放下。你能看破一分，放下一分，得一分的受用。能看破两分，放下两分，你就得两分受用。读这个经，真的会开智慧，恭恭敬敬的读，诚诚恳恳的读，自有悟处。在日常生活当中，起心动念，待人接物，常常想到无时无虚，常常想到凡所有相，皆是虚妄。帮助你放下，帮助你不无助啊！然后汲取佛的教训，念念当中啊，利益一切众生，这是身心。身心的时候就是无助时，无助时就是身心时，这是一不是二啊，这个境界就好了。能这样修，能够这样念佛求生净土，功夫得力了啊！不是这样修法的，的确功夫很难得力啊！功夫得力，那个样子是什么呢？自在往生啊，想什么时候走就什么时候走啊，想多住几年决定不该死，生死自在，来去自由啊，这个问题都能解决，那其他的鸡毛蒜皮了，不是不成问题了。得大自在，你这一生的生活真的是究竟圆满幸福自在，真得到了。那么由此可知，将军是在柱子里面为我们说出这个是如来究竟圆满的法宝啊，在般若会上为我们和盘托出啊，我们这个经文越读越觉得江居士这句话真实不虚。果能依教奉行，必定得如经中所说无量无边的功德利益。